When you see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袁之柱。这段时间呢、大家是不是都因为疫情开始严重而决定待在家里防疫呢？没有事情做？哎呀，不用怕没有事情做了，因为啊，11月即将来临了，超多新游戏也即将上线了。这个月的游戏啊，可以说每一款都是大作啊。各位玩家，你们可要小心钱包大出血哦。在这部影片里呢，小编我也会推荐几款游戏给大家，这些游戏啊都可以说是不买不行的啊。好，事不宜迟，让我们出血，不是，让我们出发吧。首先要推荐给大家的游戏呢，就是这一款即将在11月7日由 Codemasters 开发以及发售的最新续作 Dirt 5。这是一款模拟真实赛车环境的极限竞速赛车游戏，玩家将在变化多多的金融环境中还原世界，同时玩家可以在全球10个不同地点上的70多条独特赛道比赛，从结冰纽约东河到巴西旧世纪都下，再到挪威闪耀的北极光下应对对手和地形，那简直就是给玩家加上多重的刺激性啦。Dirt 5即将在 PC、PS4、PS5 以及 Xbox One 上发售，各位赛车爱好者们赶快去下单吧。11月10日 Assassin's Creed Valhalla 将正式在 PS4、Xbox One、Xbox Series X 以及 PC 上线咯，之后也会登入 PS5 哦。玩家将会扮演一名维京人领袖艾沃尔，率领维京海盗士族突袭英格兰。游戏的战斗方式是以近战、远程和暗杀为主，玩家也可以任意双持各种的武器，无论是战斧、大剑甚至是盾牌都任玩家自行选择。玩家除了可以在游戏里选择性别为男性或女性，而且还可以以游戏内的制定工具决定发型、刺青、身上的彩绘以及装备，把角色打扮成玩家喜欢的样子，也是玩游戏时的一大乐趣的。A corporate tool of oppression. If you don't remember, if you won't remember, that's when they call me. 在同一天里 ，Aspyr 也推出了一款赛博朋克风格的恐怖冒险游戏《Observer System Redux》。游戏背景设定于2084年，因瘟疫和战争而分崩离析的暗黑赛博朋克世界中，玩家将扮演一名神经网络侦探，侵入他人大脑获取线索，利用犯罪嫌疑人的所思所想和记忆破解案件，并抓获神秘莫测的凶手。这款游戏也会登陆 PS4、PS5、Switch、Xbox Series X 和 Series S、Xbox One 以及 PC。至于 PC 玩家、现在在 Steam 预购的话，还可以获得18%的优惠哦，赶快去抢购吧！在11月11日 ，Square Enix 推出一款全新节奏动作游戏《Kingdom Hearts: Melody of Memory》。游戏中有20位经典的角色，以及超过140首曲目可以任玩家自行选择。在乐曲收藏模式中，玩家有3种按钮操作方式，分别是正常模式，玩家将使用几个按钮操作；一键模式，一个按钮就能操作，适合想集中在节拍的玩家；以及表演家模式，玩家将使用的按钮比正常模式来得多，推荐给喜欢组合多种按钮、讲求技巧的玩家。游戏中除了乐曲收藏，还有世界旅程以及美术馆，玩家需要跟着节拍按下按钮，根据玩家按的准确度将获得不同的评价。如果评价中出现 miss， 屏幕右下角的 HP 将会减少，如果完全耗尽了，那就 game over 咯，玩家们要多注意啊。游戏也支持双人模式，让玩家和朋友可以一起在游戏中一争高下，也可以联手一起战斗。紧接着呢 ，XE Games 在11月12日推出了一款融合了种田、横版动作以及迷宫探索的游戏 Sakuna of Rice and Rune， 天穗的长命草鸡。游戏的主角 Sakuna 是一名高傲而孤独的丰收女神，她被放逐到一个居住着许多妖怪的岛屿上，玩家将操作 Sakuna 在游戏里耕种、烹饪料理以及制作武器。
还可以在迷宫中击退妖怪们。玩家可以将游戏里的左右移动、跳跃、攻击、回避等招式结合起来，呈现出来的连击动作挺爽快的。 Sakuna of Rust and Run 将在 PC、PS4 以及 Switch 上推出，来一起种田吧。Now it's your turn. Go be a hero, Miles. 大家是否还记得，在2018年推出的一款 PS4 独占游戏 Marvel Spider-Man 吗？来临的11月12日即将在 PS4 和 PS5 推出续作咯，也就是 Marvel Spider-Man Miles Morales。 前作的其中一个重要角色 Miles Morales 在这一次成了主角咯，他将替代 Peter Parker 成为第二代的蜘蛛人，承担保护纽约市安全的责任。玩家们能够再次体验蜘蛛侠的一连串攻击以及在城市中翱翔了。至于这次的剧情会是怎样发展呢？拭目以待吧。接着要推荐的游戏就是 Godfall 神陨，也将于11月12日在 PS5 以及 PC 和大家见面哦。这是一款第三人称格斗的游戏，游戏中玩家可以从三种不同的盔甲选择，每种盔甲都代表着不同的战斗方式，而且我听说玩家还有机会在游戏中解锁更多类型的盔甲耶，也意味着战斗方式的选择性也跟着多了。PC 玩家可以通过 Epic Game Store 购买哦，而本作能在 PS5 中完美的呈现出来，除了光线追踪以及超短的加载时间以外， PS5 还支持 3D 音频，可以使游戏中的声音变得更清晰，让玩家可以轻易的判断敌人的位置，而这款游戏也支持最多三个人同时玩哦。在同一天， SIE 即将在 PS5 推出一款超可爱的游戏 Sackboy A Big Adventure 麻布仔大冒险。这款游戏属于一款休闲的卡通闯关冒险游戏，玩家需要操作麻布仔挑战各种关卡。这款游戏也支持多人联机模式，玩家也可以和伙伴们一起组队挑战，控制小小的一只麻布仔闯关也挺有趣的嘛。11月13日，万众瞩目的 FPS 游戏 Call of Duty Black Ops Cold War 使命召唤黑色行动冷战即将在 PC、PS4、PS5 以及 Xbox One、Xbox Series X 和 Series S 发售啦。游戏将带领玩家们到1980年代，并深入的探索冷战时期危机四伏的政治局势，玩家会亲眼见证历史中的重要人物以及残酷的真相。玩家将和经典角色伍兹、梅森、哈德森以及其他新队友一起指导惊世阴谋的黑暗核心。除了单人剧情模式，游戏里还有多人联机游以及僵尸模式，跟朋友一起体验惊悚刺激的合作模式，并且迎战全新的僵尸危机。那么好玩的游戏啊，怎么能错过呢？Cyberpunk 2077相信也是众多玩家相当期待的一款游戏，经过多次延期，终于在11月19日在 PC、PS4、PS5、Xbox One、Xbox Series X 以及 Series S 发售啦。这是一款第一人称的开放世界动作冒险游戏，故事设定在黑暗腐败、科技发达的2077年。游戏设计师曾透露，游戏中的任务不会因失败而重启关卡，反而会因为这项任务的结果而产生了另一条路线。说白了，不一样的结果，游戏就会带我们走向不一样的结局。而且游戏中的任务都有丰富的细节以及复杂的机制，让这款游戏需要时间的打磨。小编觉得这款游戏真的很考验玩家的耐心，稍有不慎就可能带玩家走向不一样的结局咯。
since I last saw you. And yet, you have not changed. I would like to be fully prepared. 再来 ,Koei Tecmo Games 以及 Nintendo 合作开发的无双系列最新作品 Hyrule Warriors Age of Calamity 塞尔达无双灾厄启示录预定于11月20日在 Switch 登场咯。这款游戏是描述上一作《塞尔达传说：旷野之息》100年前在海拉鲁王国遭到灾厄的情况。玩家在游戏中除了操控主角林克以外，还可以操控塞尔达、达尔克尔、米法、利巴尔以及乌尔波扎。玩家还可以和朋友人手一支 Joy-Con 手柄协力作战。玩家们如果有玩过上一作的话，一定会很期待《灾厄启示录》的登场。当然，新玩家也可以入手体验体验，说不定玩玩下，你们也会爱上这款游戏哦。哇塞，11月12日就推出了好多款游戏啊，各位，你们要慎选游戏啊，要不然你们的钱啊，就跟青春一样，一去不回头喽。除了以上这一些，小编我相信一定还有其他好玩的游戏。如果你们有任何游戏想要推荐的话，欢迎在下方留言。最后，如果喜欢我们的月报系列，记得按赞、分享还有订阅哦。谢谢大家，我是原之助，下次见，Ciao。